今天这个视频呢，是记录了我连续五天做快手早餐的 vlog， 特别适合早上起不来，想要多睡一会儿，但是呢又很想正儿八经的吃一顿早餐的小伙伴。对，非常简单，我们就进入正片吧。早上好呀，各位。感觉今天是一个下午会有太阳的阴天。哎哎，我们的胶呢？今天我们需要的食材有燕麦50克，这个我是估摸着50克的量。然后呢，香蕉1根，也有可能是大半根跟半根，因为刚刚我边切边吃掉了。然后一喵喵的椰蓉，如果你讨厌这个玩意呢，我们就可以省过略过。一颗鸡蛋，对，然后牛奶的话大概就150毫升吧，你也看得到吧。然后呢，我们需要一点点的果干，我今天用的是蔓越莓，你也可以用葡萄干 something like that。 燕麦呢倒进烤盘里，然后勒，我希望这个相机都有拍进去，我没有拍进去我就哭给你看，因为我现在看不到。然后倒入牛奶估摸得到啊。好了，好好说话。这个时候如果你跟我一样喜欢椰蓉椰丝的话呢，就把它倒进一点，不要倒多了，我们还要留一小咪。我刚刚呢已经把烤箱预热起来了，你们也应该听到了。下面呢，我们把香蕉铺上，非常好，刚好铺完一个面儿。下面呢，把剩下的椰蓉倒上，薄薄一层。接着我们再倒一下蔓越莓干，你也可以倒入你喜欢的核桃仁，再加一咪。其实放蔓越莓干是非常好的，因为香蕉甜嘛，然后蔓越莓干就酸的，有点酸，就酸酸甜甜耶、yeah。 接下来我们就把它放进烤箱，180度20分钟，嘟嘟嘟嘟嘟。OK go， 香喷喷。刚刚烤的时候我已经把脸洗好了，然后也护肤了，所以我们下面让它凉一下的时间呢，切一下苹果。完美，好香。大家好啊，早，今天天气特别好，所以我就烤出来满花，还有满水果。刚我一出来一看天气，哇，今天已经有30度了，超热的，你们看我的头。你们看花都要晒晕了。今天是三八妇女节，老板还送了我一盒草莓，然后买了无花果，新鲜。我们现在就赶紧来做一个早午餐，因为我早上起来不仅出了门，还化了一个眼妆，开心。今天需要两片吐司，我的是全麦吐司，养生人的选择，开玩笑。然后呢，片状的 cheese， 还有培根或者火腿，不好意思。Real, be real。好，我们不要这样一片一片摘，摘两片 ，Yes。
两片 cheese 完美。等一下，我喜欢这样切，注意不要把下面的锡箔纸切掉了，切掉也没关系，可以放两边这样子。 OK， 170度，无预热的170度，烤上6分钟。去头去尾，切中段，小半勺的咖喱粉，半勺的盐，油，橄榄油，对，这个咖喱粉大家可以在那个 iHerb 买到，或者是各种进口的超商吧。这个时候我们来做一下 smoothie。 今天呢配方是一样的配方，但是今天放的水果不一样。首先，牛奶，我一般会倒上500毫升，差不多。今天水果用这个是直接可以打 smoothie 的那种，见超市，超市里有的卖，就是冰冻的、冷冻的。蓝莓，我喜欢倒上非常多。今天这个 maca powder 小小，放进小小，亚麻籽今天也放少少，小小，这样子口感就会更好。Yes， go。 哒哒，哇哦， cheese 刚刚融化。如果你没有烤箱，你可以用平底锅。Yes。刚刚好的吐司，外焦里嫩，耶！然后是我们的 smoothie， 哇！尝一下那酸奶酱。酸酸的，有点咖喱的甜跟呛。早上好啊，今天也是一个会阴转多云的天气。因为待会我要拍照，所以今天我们速度的做一个早餐。今天需要的东西有一包棉花糖，然后吐司，这个做法是我今天第一次做，也是看了这个书里面的启发，还有果干若干，待会我也是放那个蔓越莓干的，铺在上面，4块。如果你没有烤箱，可以用平底锅，然后放到锅里面煎，这样子两面煎。然后是180度。10分钟，这个时候我们来做一个快手沙拉。先把牛油果处理了，今天牛油果非常的生，我们把它划拉一下。把勺子挖出来，对，然后就成粒状的了。当然今天这个牛油果是非常的生了，来不及了，赶快上车。我们把这个金枪鱼罐头打开，我刚刚是不是说成了三文鱼？不管怎么样，这是个罐头，对。然后把里面的水倒掉，把它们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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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都倒进去，然后泡一下这个薏仁茶。这个呢
是我的消水肿法宝，就是烤过的薏仁，就把薏仁洗干净之后呢，直接平铺在烤箱托盘上，180度烤25分钟，它就会烤出一种有点焦的香味，然后这样子冲出来的薏仁茶呢，就不会很寒了。它的原理我想是跟那个炒薏仁是一样的，但是呢，炒起来太麻烦了，就是你要不停的翻炒半个钟，所以呢，我就发明了用烤箱烤的方法，结果呢非常可行，因为薏仁偏寒嘛，就是还是要炒一下或者是烤一下，这样子会比较适合日常饮用。OK， 这样用滚烫的开水呢泡一会儿，快速的来做一下 sauce， 2小勺的橄榄油，然后1勺的醋，我们家现在没有坚果了，所以我放一些瓜子仁儿。这个棉花糖已经软掉了，软趴趴的，你们可以放喜欢的葡萄干都可以。掉了，不好意思，这就是 real。 哇，切开之后就会这样子。还不错，哎，不用撕嘛？咦，我要买这么多的吗？哇哦，有青花盆用啦！这么浪费包装的吗？出去拍了照片回来，然后那个花、桔梗还有向日葵，这样子放好像有点凌乱美，给自己玩个尊。今天要做一个沙拉，然后一个果酱饼干。好，我们现在需要的食材有一个果酱，我用的是这个橘子酱，然后一个 cream cheese 奶油奶酪，这牛果，一包苏打饼干，然后呢，坚果若干，不够再加，你要吃的水果，哦，还有一块豆腐，对，我们先把豆腐快速的蒸一下，蒸5分钟够了，够，豆腐蒸好了，凉一下，然后这个时候我们来处理一下水果，先把苹果切。这个时候一定会有人问了，为什么你不在厨房处理这些东西？那是因为我的三脚架固定在这，然后连续几天我就不打算移它，所以呢，我们就在这里就地拍摄。还好今天主食没有很多，那我就吃不完。把刀冲干净之后呢，我们切一下豆腐，切一小块就好了。豆腐的香味。为什么今天这里我锅有点生？尴尬吧，那就尴尬了。看起来生，但其实皮也很好剥了。您看，挤一挤就出来了。接下来像吃三文鱼一样吃它。2勺酱油，2勺橄榄油或者是芝麻油。OK， 拌好之后，我们撒入一点
核桃仁，或者是 something 你喜欢的坚果们。 OK， 完美。今天的碳水苏打饼干。OK， 新发一层奶油奶酪。铺一层果酱，再撒一点这个核桃仁，感觉这个饼干的吃法应该来一杯香槟。好吃啊！我们今天来快速做一个年糕汤。我是比较喜欢吃番茄的人，所以放两个。然后你不太喜欢酸的话，放一个就 OK。蒜，对，这个是独蒜。然后呢，三颗鸡蛋。And 最后是主角年糕，把番茄切丁。接着我们来处理这颗蒜。我有一个剥独蒜皮的技巧，就是先把这个后面这个什么东西，后面这个根这样切之后呢，就很容易剥了。OK， 非常完美，你们看，又干净又完美。三个蛋打好之后呢，我们加一点水，大家应该都会打蛋吧，盐，打蛋打蛋，看有鸡蛋，卷一下。看的有点失败，虽然卷起来不是很好看，但是呢，我们也不需要它好看，待会用食物剪把它剪成丝儿就好了。先倒入一点油，放进蒜，加点番茄，哇，倒入酱油。番茄稍微软烂一点之后呢，我们就倒入一碗高汤。对，我这个是放了鸡爪的鸡汤，所以就冻起来了。如果你没有高汤，就可以直接放水也 OK 的。OK， 这时候我们加入一点盐。这个时候我们就把年糕都倒进去，盖上盖子，煮3到4分钟应该就 OK 了。我们的番茄浓汤年糕就差不多完工了，再撒入一点白胡椒粉，这是我的个人喜好。我们把剪好的蛋丝铺上，玉米也蒸好了，番茄浓汤年糕，玉米若干，泡菜若干，怎么这么不正经？好，我要开吃咯，来，我尝一口。嗯，太好吃了，耶！这视频里面有很多早餐的创意都是来自于这本叫做《懒人的幸福早餐》这本书，然后呢，这本书是一个赞助品，对，
大家都知道我已经很久没有接过推广了，然后我是考虑到就是在当今的环境下推广纸质书是一件蛮有意义的一件事情，所以我就接了这个广告，这个推广。然后呢，这本书里面有很多内容都很实用，里面有很多的早餐，就是既简单又很有创意，然后很多搭配你看到才会觉得说，哦，原来还可以这样子做早餐，这样子搭配在一起，我觉得是很适合就是需要自己做早餐的人。接下来我就跟快读慢活的策划一起送书给大家，然后大家只要转发这条微博就 OK 了，抽几名小伙伴送出这本书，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支持。